我们跟这地方很有缘，我们好久以前应该是2014还一，我们来这边唱过跨年。从此之后，在这之后，我又是很想回来中友百货表演。谢谢中友百货，谢谢回小吴来了，回来了。赵快心，我跟你说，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秘密，就是我们的鼓手在上一次我们在台东表演的时候，他当天从中国直飞台北松山机场，然后再直接搭火车到台东表演。超赞！然后我今天早上7点出门，然后在桃园有一个培训课，上了一整天，教很多年轻的乐团一些玩团的东西，有点害羞。然后一结束，马上2个小时不到，我现在在这边啦。 好，跟你说吗？你说中年轻人什么另类的东西？啊，不是恋爱的东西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太快了。好奇怪。当然，那个恋爱的话，我没有了，我不太擅长。但我真的开心，谢谢大家，我感伤了，好爽哦。好，我们下礼拜台北还有一场，然后演出结束之后，我们有很多重要的消息要陆续公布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请去追踪我们，我们是 Disco。 香港歌，送我们比较新的作品，歌名小问。最害怕的是有一天会不见。
到手机。哎，我刚听到有人说累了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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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怪物，我没累，你们累个屁呀、啊！我好累。累，很棒。有人说还没累，还没累的举手。Yeah! 台中，你看，台中就是了不起。台中就我们主场嘛。台中啊，爽啊！还没了，还有了，公务员，公务员，一旦没。好了，很爱台中，我真的爱台中，爱爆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今天真的超级开心，可以回到中友百货。那因为我们是最后的表演者，请大家给这两天中友百货所有的工作人员、回响所有的工作人员一个掌声吧。谢谢他们，我们太开心的表演，超开心。也希望大家未来继续支持独立乐团，好不好？今天很多，昨天、今天很多年轻的乐团，大家继续支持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。太开心了，我觉得我现在一点都不累，但我等一下演完就会很累。然后最后的最后，跟大家讲一个秘密，我想尿尿，尿尿。哎，你也是啊，你们酒喝多了啦。好啦，最后要唱这么感谢歌，然后现在在讲干话，讲大麦的。好啦，他那个很特别的冰火蛮好喝的，然后是在是活动的东西。冰火好，我也想喝。好，最后一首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是 Pisco， 最后一首歌《光圈》。